林志坚出席运动馆开工动土市政行程，请跑地方获市民肯定，但八年任期即将届满，下一步备受关注，传出是民进党征战桃园可能人选之一。非常谢谢大家的关心跟厚爱了，我最关注的是新竹的下一步，而不是我个人的下一步。未来的时间找到最强会赢的新竹市长人选。林志坚强调，新竹未来针对有无可能转换战场前进桃园，始终没把话说死。根据各种民调，那我们领先的人选有好几位，那我想选对位还没有做深度讨论，我没有口袋名单，我有信心下一个市长一定还是民进党的人选。现任桃园市长兼选对会小组成员郑文灿透露，绿营确实有不少讨论人选，包含立委郑运鹏、郑宝清及新竹市长林志坚、卫福部长陈时中都曾被点名是可能强棒，而国民党则有已经表态争取的罗志强、万美玲、鲁明哲、吕玉玲，目前蓝绿皆在讨论阶段，就等谁先亮底牌。包含现在国民党里面有纷争的罗志强议员，包含我们党内的前辈愿意来桃园，我认为都是应该用开放的态度来，可以不急着提名。如果中央党部需要，然后也认为我适合来打桃园市长这一仗的话，我要保证我能够当选。蓝营力拼将桃园绿地变蓝天，但目前面临人选难产困境。绿营则有郑文灿执政八年打下桃园蓝绿版图翻转，盼能延续执政，有不能输的压力，争取布局最强人选来应战。参选桃园新竹综合报道。